不会。拿到塑形衣后，将腰部以上堆在手心，双脚套入塑形衣，提拉至大腿位置，提塑形衣上半部分至腰部以上，双腿分开与肩部同宽，提塑形衣下半部，确认臀部完全包覆，拉起塑形衣上身部分，将肩套入两边手臂，确认下胸围处穿着到位，调整肩部，确认臀后中间线位置正确，下蹲数次至底裆服帖，调整裤腿，确认裤侧缝在内部歪斜，整理裤脚，确认裤脚平整服帖，整理后背，确认上半身下摆处平服无堆积，裤后脱片腰部平服在外，将手掌伸进塑身衣，顺着大腿外侧滑至大腿三分之二处，手掌推腿部脂肪往后方绕至大腿内侧，将脂肪向臀部拨拢，左右同理，上身微微前倾，从后背向前归拢背部与副乳脂肪至胸部，左右同理，完毕。